我吃蛋糕，这都是我的最爱哦，怎么吃都不可以。啪啪啪。今天吃甜甜圈，边西果冻就不吃了啊。好好吃。吃个白菜和苦瓜，吃之前吃一个变细的小果冻。先吃口白菜吧。哦塞！夹心大白菜。吃一个樱桃慕斯蛋糕，吃之前吃一个变细果冻。好吃。吃梅子。吃一个变细果冻。推土机又来了啊！